立法院通过著作权法部分修正条文，明定提供非法影音连结的 APP 或是贩售机上盒都要面临刑责，让台湾在保护著作权上更能和国际接轨。像是在美国，早就将这类行为视为侵权，而欧盟更是严格规定，只要是购买非法机上盒的使用者，连带要负担侵权责任。世界上的确有一些国家，他们已经采行这样子的立法，就要求这些网络服务业者，他必须要尽一定的科技的责任，然后让这些就是正在侵权的这些内容的网站呢，它的内容可能会受到屏蔽，或者是以其他的科技的措施，就是让使用者没有办法看到这些内容。过去非法机上盒抓不胜抓，因为业者试图利用境外载点，主张单纯贩售空盒子的科技中立原则，规避法律责任。长期关注科技法律的北科大智慧财产权研究所副教授江雅琪认为，应该可以参照国外，要求网站负起科技责任，甚至阻断侵权内容。另一方面，也要建立内容产业公平竞争平台。如何让境外跟境内的内容的业者，他们可以站在一个公平竞争的角度，然后包括税收，包括监理，然后包括侵权的内容的处理，就是让内容业者呢，他的创意还有他的制作，他可以得到就是适当的市场的回馈。近年来，台湾影视产业制作水准越来越高，制作出许多脍炙人口的优质戏剧，但要有合理的市场报酬，除了靠政府立法保障，更重要的还是观众的选择，别让侵权内容践踏著作权人的心血，助长盗版歪风。记者邱世明采访报道。